大家好，我是蒙特利尔的房地产经纪人，我叫杨科。经常有客户问我，蒙特利尔这么多区，西岛、南岸、Westmount、修女岛、市中心等等，房地产表现到底如何？今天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从2007年到2019年，在过去的12年来，蒙特利尔各个区的别墅和公寓的中位数增幅情况，希望给即将在蒙特利尔购房置业投资人在做区域选择的时候有所帮助。在这里，我要强调一下，数据呢是我前几天圣诞节、元旦放假的时候挖掘出来的政府的官方交易数据，我只是把几个区域的交易数据用 Excel 汇总了。最早的数据能找到的呢，就是2007年的，我用电脑计算了交易价格中的中位数，生成了一个增长的曲线图。由于交易数据量太大，我并没有计算期望、方差，没有生成正态分布。我这里只计算了中位数的增长，所以仅作为房地产投资分析中的一个维度，仅供参考。现在大家可以跟我一起来看一下统计结果。第一个呢是威斯特蒙西山，这是蒙特利尔房价最贵的区域，别墅价格从2007年到现在12年翻了一番，年化增长率是5.95%。增长比较平稳，房地产市场表现不好的时候，房价也没有大幅下跌过。之后呢，我们看到的是西山的公寓，中间价格的走势，年化增长率是4.4%，中间有下跌过，但经过时间的积累，现在又涨回来了。现在呢，我们看到的是休尼岛别墅的价格。提醒一下，我统计的别墅价格是把独立别墅、半独立别墅、联排别墅都算成别墅，放在一起统计的中间价。大家如果买的是独立别墅，在同一区域里，肯定比半独立别墅和联排别墅的价格要高。在后面呢，是休女岛的公寓统计。在休女岛上，公寓有一个特点，有一部分呢是80年代的楼，有一部分呢是近期新建的住宅，实际上增长率是不太一样的。如果您只想看新楼，那中间价格其实要高很多。现在这个区域呢，就是大家说的 TMR，这个区呢是整个蒙特利尔房价增长率最高的区域，年化增长达到了6.96%。大家可以看到，现在的中间价已经到了130万加币。如果你想买独立别墅，在这个区域想要各方面条件比较好的，那至少要到150万、200万以上的预算才可能买到。这个区的公寓呢？其实能买的实际上比较少，它公寓数量比较少。在过去12年的增长率呢是3.46%，但是2018年到2019年，这个区的公寓暴涨过20%多。因为在2018年底有一个非常大的商业地产项目宣布动工了，所以2019年很多人去抢这个区的房子。现在我们再来看看 Hampstead，这也是一个比较高档的社区，之前犹太人比较多，年化增长率是4.31%。在过去12年里呢，有涨也有跌。如果是做长线投资来说，房地产投资的风险还是小一些。现在呢，我们再来看看西岛。首先呢是 Bakersfield，这个区是整个蒙特利尔家庭收入排在前五的社区，房地产增长非常稳定，而且增长率也很高，达到了5.64%。之后呢，就是西岛的 Kirkland，这个区增长率也非常高，超过了6%，达到了6.16%，和之前的 Bakersfield 是一样的。Kirkland 的 Bakersfield 这两个区几乎是没有什么公寓的，都是别墅。在这两个区有一个特点，就是教育资源比较优秀。现在我们看的是这个区呢，叫 New San Lohang，这个区的位置呢，就是华人说的明珠小区的范围。它可能还要再大一点，大家可以从好多图上看到，在2011年到2015年，房价没有怎么涨。我分析的主要原因呢，是2011年加拿大保守党上台。大家是不是还记得，在2011年上台之初呢，保守党还一刀切了30万的移民申请，一直到2015年，移民政策比较紧，而且一直到了2015年联邦大选，自由党上台之后，移民政策变好，房地产价格才开始一路上涨。所以说呢，政策对房地产的市场影响是非常大的。现在我们看到的呢，是蒙特利尔南岸博库萨克市。实际上呢，这个市的面积非常的大，里面又分成了若干个区，A、B、C、M、N、S、T、R 等等等等。每个区的定位档次是不一样的，价格差距是非常大的。
我没有分开统计，但是我大致看了一下，增长曲线是相似的。现在看到这个区呢，叫康迪亚克，也是在南岸。这个区要比博克萨克市离市中心更远一点。当然，同样价格的房子，这个区的房子要比博克萨克看着会更新一些。现在呢，我们看到的这个区呢叫三浪拜赫，这个也是在南岸，这个位置呢属于南岸平均家庭收入比较高的社区，大家可以看到增长非常稳定。这个区的华人不是很多，主要是因为这个区的地税比例比较高，持有成本会贵一些，但是这个区的环境和房屋都是属于比较高档的。最后呢，我们再来看看 Griffin Town。这个地方呢比较火，这个位置十年以前是一片废旧工厂，基本上是没有住宅的，所有的公寓呢都是近十年新建的，不含车位的小户型比较多，所以大家看到中位数的绝对值不是特别高。我今天分析的这些区呢，都是加拿大统计局2016年人口普查数据平均家庭收入比较高的区，数据都是公开的，大家也可以去加拿大统计局的官网查。根据蒙特利尔房地产协会公布的整个大蒙特利尔地区的房地产中间价的增长情况，过去十几年来平均来说是每年在 4%-5% 之间。今天我介绍的一些区呢，很多都是高于平均值的，所以肯定也存在低于平均值的区域。今天这个视频呢，我并没有介绍蒙特利尔 downtown 市中心的公寓增长情况，因为我认为 downtown 的公寓非常的多，不论是从新旧年代还是设施环境的高中低档差异实在太大，不适合统一放在一起分析。但现在呢，我又不可能手动把每一个交易数据都筛选分类，所以在这里呢我就没有做，怕误导大家。希望今天这个视频呢能够帮助大家对于蒙特利尔房地产置业和投资有新的了解。大家如果想了解更多蒙特利尔的房源信息及房地产情况，可以关注我的视频，或者扫描视频后方的二维码来添加我的微信，谢谢。